三心二意者，永远搭不上趋势的列车。股票市场瞬息万变，没有明确的方法和工具，投资者很容易在市场的波动中迷失方向。可能有一些投资者因为三心二意，见到股价上涨就急着追逐，当股价下跌就想急着卖出，这样的行为使他们难以跟上市场趋势的变化，也难以在股市中取得胜利。若是投资者想要在股市中致富，就必须拥有明确的投资方法和正确的工具，适时的提醒投资者市场目前的趋势方向。股神系统就是一个能够提供正确趋势方向的工具，它的优势在于趋势判断简单而明确。凭借股神系统的帮助，投资者能够更清楚地了解市场的动向，不需要再盲目的跟风，而是能够根据趋势方向做出明智的投资决策。这样的方法和工具也能使投资者更有可能成为股市中的赢家，抓住每一次的投资机会，达到致富的目标。张宇明分析师在 YouTube 频道里面搜寻的关键字，然后完成订阅，按小铃铛就可以持续来观看追踪张宇明的 YouTube 频道。